碟唱片行。大家好，我是唱片行的老板娘夜光奶奶。今天要介绍一张很可爱的专辑，因为我的工读生今天也很可爱。因为你知道，毕竟老板娘呢不高，但我还可以遇到比我还要小资的女孩，真的是让我非常非常的开心。那你今天要来挑战开箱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老板娘决定加码30秒。所以我1分30秒，但还没有开始啊！你要跟大家说你是谁？我今天的工读生都还没有自我介绍哎，是谁呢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Cindy 曾云欣。Cindy 曾云欣今天带来了她的全新专辑，你看这张专辑是不是很可爱？所以呢，你看到就会长这样。我们现在呢，就来请 Cindy 来开。好，等一下，还没，我还没有计时1分30秒哎，是1分30秒吗？我没有骗人吗？大气，看是不是？好，那我们每天都只有一分钟。对，计时1分30秒。我说开始吗？没有。怎么一直作弊啊？计时开始。你可以边开边讲，因为很多人都只会开就忘记讲。我要跟大家介绍我的全新创作专辑《曾云欣寻找》。然后我们翻开这一面，然后这边有一个歌词。那我们这里面有歌词。对，这一面。要快一点哦！好，然后呢？这边就是可以，这边就是贴在墙壁上，或者是海报的概念。可能墙壁有一些洞啊，就可以把这张贴上去，就很漂亮。哎，这张很有那种文青感呢，就文青家就会贴的，好不好？贴在这个后面。你这样哦。然后呢？那个干嘛？每一个小岛都象征的介绍给大家歌曲不同啊。好哦，介绍歌曲不同的岛。然后像这首歌叫《我发现我很黏你》啊，或者是有一首歌叫《温室花朵》，这就是温室花朵的一个图样。对，然后好，所以就正面是你的歌的图样，对，然后反过来就是歌词，歌词，然后大家可以跟着这个图一起去寻找。好的，这个专辑长得哦，你知道老板娘非常非常喜欢绿色，所以我看到这个时候我觉得非常开心。对眼睛其实还不错。对啊，来大家来补充一下眼睛，这是光碟，补充一下眼睛什么、啊？保健一下视力，好不好？对，光碟也是蛮漂亮的，也是很多星星啊，宇宙，对不对？星空的感觉。好，但是我有问题啊，这张专辑其实我一拿到的时候，我其实对一个东西非常非常有兴趣，就是这一块。真的吗？这一块到底是什么？赶快开箱给大家。这其实是设计，它是一个山脉的一个感觉。什么？山脉？它其实是一个山，就像中央山脉那种山脉的感觉、然后上面还有游泳圈跟那个小雨伞。为什么山脉上面要有游泳圈跟小雨伞？但是海洋會在山脉上面有个岛。海洋。海洋，湖泊，湖吧，怎么会这样呢？啊，那里面到底是什么？里面是一个小海岛。等一下，它每个都不一样吗？对，真的假的？我要看我的。一样，是一样的。那就是转扭蛋，我就是转到两个一模一样的东西啊。其实它有红色、蓝色、黄色都有。怎么啦？我现在还在为我转到两个一模一样的东西不开心哎，时间就到了。一个半小时，对不对？什么一个半小时啊？1分30秒。好，让你吹一下。我以为你要吹歌哎。哦，其实因为他是在专辑，我以为他要吹歌，他只要吹 BB 而已。他没有，他不能控制音高了。哦，是哦。他在专辑里面《天真一对》里面有收录在里面。哦，就他的声音，他的声音，好酷哦！这个是要做一个回归到一个比较童真的感觉，就是小孩子都喜欢吹哨子。啊！可是你这张专辑真的都很有这种感觉，还是太可爱了，就是、是不是觉得很好玩？想要抽扭蛋呢？大家就是如果很有抽扭蛋的心，然后你就可以到唱片行，把这张寻岛带回去，因为它里面听说有几个调式啊，五种，五种，我们这边就有两个一模一样的，好吧？那只能说我们非常 lucky 咯。对，那希望大家就是可以去收集看看，你可以拿到几个这个。这个是什么？你有取一个名字吗？它叫小海盗。小海盗，我是说它五个公仔有取，都有各自的名字。我没有取，我之后再取好了。好啊，反正就是看你可以把谁带回家。对，那我们这是戴绿帽的。戴绿帽的，好，女生戴绿帽是没有关系的。好的，那我们就今天飞碟唱片行非常感谢我们的新人。如果有喜欢的话呢，就赶快到唱片行把这个寻岛带回家。我们飞碟唱片行下次见喽，拜拜。